两岸用词大不同。食物篇，听说生菜在台湾很特殊，叫什么呀？大陆妹、花生、土豆、偷刀、土豆、马铃薯、红薯、地瓜，好想吃烤地瓜哦。烤啦，烤啦，烤土豆那个烤啦。三二一，烤啦。无尾熊、麻薯，在台湾马吉就是说我跟你的关系最好哦。点关注不迷路。